中年少妇半夜骑车私会情人，却彻夜未归。我就一直在打，一直是没接，越不接心里越放不下了。我们也尝试过帮他联系，但是也联系不上。警方费尽心思寻找时，却发现此人消失在密林深处。密林里看似普通的小土堆，里面却隐藏着惊天秘密。人为堆砌的树枝，散落均匀的树叶，看就像是人为所形成的覆盖面，让人怀疑里面埋的肯定不是鬼。跟着安哥来探案，人人都是大侦探。时间2023年11月12日，地点上海市松江区。这天上午，老刘急匆匆到派出所报案，声称妻子阿娟失踪，彻夜未归，打电话不接，发短信不回，这可把老刘愁死了。老刘可是顶天立地的好男人，白天上班，晚上跑滴滴，妻子在家直接躺平，衣来伸手，饭来张口。阿娟失踪当晚，老刘依旧在外奔波，期间他们还试过频，并未发现妻子有任何异常。5点多，我们还开了一个视频，都聊了然后有5-6分钟吧。当老刘下一班回家，只见大门敞开，屋内灯光明亮，却未见妻子身影，而他经常骑的自行车也不在楼下。老刘意识到不对，这才选择报警。警方尝试拨打阿娟电话，也无法与他取得联系。虽然距离阿娟失踪未超过24小时，秉着负责任的态度，警方来到阿娟住所附近展开调查。根据小区监控显示，阿娟回到住处后又骑车离开，这也就能够解释为什么大门敞开灯光明亮的原因。或许阿娟认为自己一会儿就回来，或许有急事外出。警方继续追踪阿娟行动轨迹，她在距离小区约3公里处停下来，开始沿着陈花路向东步行，而没有选择正常道路。此区域属于养护林地界，周围都被铁丝网围起来。半夜三更，阿娟来这里做什么？当时的夜里面呢并无灯光，正常的情况下呢一般性是不太会前往这个里面的。我们也比较疑惑，为什么人会突然消失在那一块。为了查明真相，警方顺着阿娟行动路线来到围栏处，发现这里有一个洞，足够容纳一个成年人进入。刚进入养护林便发现一只鞋子，经老刘辨认，鞋子正是妻子当晚所穿，这意味着阿娟确实进入养护林。此时一股不祥之感涌在众人心头，正常情况下丢了鞋子肯定会捡回来穿上，这种情况阿娟有可能遭到侵害。为了尽快找到阿娟下落，派出所增派警力在养护林搜查，果不其然，在密林深处发现一个与周围地面不同的堆积物，并且这片土地上还有人为撒上泥土和树叶，难道是为了掩盖什么东西？尽管众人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，当真正直面他时，还是感觉脊背发凉，尸体头部有明显的击打痕迹，很明显被钝器猛击致死，泥土旁还散落着一些血迹，可见死者生前可能与凶手有过搏斗现象。经法医检验，阿娟因颅脑损伤而死，并且身上财物不翼而飞。根据老刘提供的信息，阿娟通常会佩戴一些金银首饰，警方初步判断凶手因财杀人可能性很大。被发现尸体身上有钱包、手机这种财物所在的，身上也没有发现其他首饰，有可能是为了财物谋财害命。可奇怪的是，晚上8点多，阿娟为什么会独自进入这片密林？难道是与某人约定在此见面？或许这个人应该与阿娟熟悉，在见到阿娟后心存歹念将其杀害。为了侦破此案，警方决定兵分两路，一路对阿娟社会关系展开调查，另一路再对案发现场进行勘查。他们坚信凶手肯定会留下一些蛛丝马迹。经过走访，阿娟社会关系极为简单，平时就躺在家里，偶尔打零工消磨时间，基本全靠老刘养着。但最近阿娟似乎着急找工作，甚至让周围人给其介绍工作，但经过调查，和他们熟悉的几人均表示没有见过他。这时调查密林的民警传来消息，在密林深处发现阿娟那辆自行车，那一辆自行车倒在的地面上，看起来比较新，不像是说有些人不要扔在这里的。这就离谱了，监控明明显示阿娟将车停在路边之后徒步走进去，现在这车辆出现在密林里，难道是凶手为了毁尸灭迹将自行车推到密林深处？如果真是如此，那将是侦破案件的关键。警方立即对监控骑车的人逐一侦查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11月11日晚上11点左右，一个男人骑走了阿娟的自行车，径直向密林深处推去。30分钟后，男人走出来，自行车却消失不见。顺着男人踪迹继续追查，最终消失在养护林西边。这片养护林位置较偏，基本上不会有人在此处。但最近一批建筑工人在密林搞建设，而嫌疑男子去向正是这片建筑工地。警方立即对工地上的工人展开排查，最终锁定一名52岁的金某。
在其宿舍内找到阿娟的首饰和手机。2023年11月12日晚上11点多，警方在龚俊宿舍将金某抓获。在大量证据下，金某承认杀害阿娟的犯罪事实。据他供述，自己不是上海人，之前在老家干活赚不到钱，决定来上海打工，在松江区一处工地找到工作。白天干活累点那倒没什么，尤其是晚上寂寞难耐，于是通过聊天软件结识阿娟，得知阿娟平时也宅在家中，两人聊来聊去逐渐熟悉，之后更是在线下见过几次，最终两人越过道德红线。之后金某慢慢发现，虽然在上海赚得多，但花的也多，眼看发工资日子还有几天，口袋里比脸都干净。此时金某想到之前和阿娟见面，他身上总是穿金戴银，身上肯定有不少现金，就此生出邪恶念头，便在双十一那晚将阿娟约出来。而阿娟看到邀约后，马不停蹄来到约定地，只是可怜每天打着两份工的老刘头上一片青青草原。见面后将阿娟带到密林深处，威胁他交出身上所有财物。阿娟表示手机和现金都能上交，前提是不要拿走金项链，要不然之后不好向丈夫解释。金某可不管这些，所有值钱东西照单全收，要他的手机，然后我把他金项链取下来。之后本想发阿娟回去，考虑到他离开后肯定会报警，索性一不做二不休，抄起旁边的钢筋砸向阿娟。见阿娟没有呼吸，用枯树枝掩盖犯罪现场，之后为了拖延警方调查时间，将停在路边的自行车藏匿在密林中。谁料聪明反被聪明误，金某隐藏车辆的小心思竟成了警方破案的关键，至此案件真相大白。目前金某因涉嫌故意杀人罪被松江检察院依法逮捕，等待他的将是法律制裁。